nice， 想看我跳舞？那你看过我跳舞呀？欢迎静心，欢迎金生源。我跳舞是不是很尬？谢谢波波的关注。欢迎男朋友，好久没看了。今天穿这个衣服不太方便。我看一下。一会儿吧，一会儿看看吧。尬合不来就对。欢迎青云。谢谢马哥，谢捧场。谢马哥关注，欢迎送包。谢好人，欢迎幸福之人。谢马哥，谢礼物啊。祝马哥中。10多分钟你就要出门了。那我跳舞你要刷起来哦。还贪恋着一身昂贵，却输给廉价香水。它先有你入味，还可放低。我去找个裤子，我下面都没有穿裤子。白色宝宝，谢谢混香。稍等一下啊。反正现在的感情都暧昧，你大可不必为难找般配，何必给自己沉迷的机会，不如用误会来结尾。反正现在的我们算暧昧，我愿意给的感情请浪费，反正流过的眼泪难收回，就别再安慰。这2天喵波是咋的了？怎么这么多？欢迎1235。欢迎六哥，跳舞。放一首。等一下。
在看呀？哎呀，烦死了，真的。蓝色宝宝，对吧？你送点礼物，你送点礼物，我心里要舒服一点。难受。正能量，欢迎我的沙宝宝。对的，我今天状态真的不好，跳不来了，扭都扭不来了。可以了，你出去了，好，拜拜。难受。新马哥的礼物，今天状态不好，状态不好，没有状态跳舞，聊会儿天可以。欢迎小宝宝，欢迎花世界。有点香。哎呀。等一下，谢马哥呀，马哥真白，马哥，欢迎小钢炮，谢谢关注。强迫自己就是想作词，哎呀，那个人也是老熟人了，没事儿，哎呀，就给个面子嘛。中奖怎么啦？中奖就在你的，中了奖就在你的那个账户里面呀，那个币就在你的账户里面呀。我上热门了，我没有上热门吧？